最强八名之战，通往冠军之路只剩一步之遥。面对即将到手的荣耀，妈妈们能否承受住压力呢？紧张啊，没办法，压力啊，各位，吓到你了，秀秀，心脏不舒服吗？感觉每个人上都比他们结婚还要紧张。真的，真的是心脏快要跳出来了。究竟是哪位妈咪能爆发潜能夺冠？10万元得主即将产生，年轻妈咪的最终决战，除了冠军能夺得10万元奖金之外，进入决赛的8名参赛者也都能获得一份精美的礼物哦。今天第一回合比的是40秒快问快答，参赛者自选题库后进行作答，分数最高的4名选手即可进入下一回合的比赛。首先上场的是艺人代表朱心怡，在前4天拥有不错表现的他，有办法抵抗时间的压力吗？请准备。计时开始。玉树连分，天赐石林，掌上明珠，哪一个是祝贺生双胞胎？掌上明珠。一张票200元，3张票500元，买7张要多少钱？900。迪士尼动画阿拉丁的故事背景在哪个国家？美国。请拼出颜色 color 的英文单字。color。1987年电影《倩女幽魂》饰演聂小倩的是谁？杨采。忘 pass。韩剧《主君的太阳》男主角是哪个韩国演员 ？pass。台湾的家暴防治。哦，挡很多时间哦。嗯，王祖贤呐、啊，他要念半天，有时候这样，有时候是一起要更糟。嗯。首次参赛的朱心怡，虽然前4天表现得十分出色，但对于需要有极高专注及反应力的快问快答，却还是应付不来，明显被时间压力所击倒，最终只拿到1分。吓到你了，秀秀，心脏不舒服吗？来来，请，不舒服要讲啊，你们啊。要硬撑哦，有没有不舒服？我看你怎么好像心脏不舒服的感觉。希望秀秀儿不要因为上一位朱心怡的表现而自乱阵脚，冷静作答才是拿高分的秘诀。计时开始。小孩一天喝3次奶，1次200cc， 2天共几 cc？ 1200。大胆岛位在哪个县？跳过。请拼出表姐 cousin 的英文单字。跳过。蒙拉 gamseiko 上一句是什么？一 gamseiko。水浒传里武大郎的妻子是谁？潘金莲。智力商数为 IQ， 情绪商数称为什么 ？EQ。婚姻嫁娶中，负责牵线搭桥的人称为什么？媒人。乐团五月天的吉他手是怪兽跟谁？跳过。动物的胎儿在母体内发育完全后出生。记住最后一题，你要想猜就猜哈，压秒是可以猜，有看我们节目就知道。你没有猜到那个五月天的那个，我的助理在外面。看来妈妈们对于比赛的适应能力还蛮强的哦。上场前看似紧张的秀秀儿，其实早已做好准备，最终也拿到不错的成绩，要晋级应该是没问题了。下一位上场的是曾在歌舞台担任主持人的王艾希，比一般妈妈更有舞台经验的她，能否再创佳绩呢？计时开始，请拼出答案 ，answer 的英文单字。A N S E R。国之四维为哪四维 ？Pass。皇上的母亲称为什么？皇太后。一颗高丽菜40元，15颗要多少钱？900块。台湾民俗里梦里出现蛇，代表是谁的化身？小孩。台湾传统美食鸭掌是哪个县市的名产？屏东。戏剧《步步惊心》里饰演四爷的人是哪位艺人？吴奇隆。在中国，小孩满周岁时，为了预卜小孩前途，会进行什么习俗？抓周。人在正常站立时。在英国留学的王艾希第一题回答不出来，很明显就是太紧张了，否则以他的实力在这个题库要拿高分应该不是问题，最后却只有答对3题，相当可惜。
下一位要上场的 Gio 在过去四天的表现十分出色，快问快答是他认为最大的障碍。计时开始，请拼出周末 Weekend 英文单字 WEEKEND。 不长一智，上句是什么？不经一事。家族称谓中老公的妹妹我们称为什么？ Pass。 鸡蛋的气势越大其品质越怎么样？越糟。苏花公路连接了哪两个县市？ Pass。 37加多少等于1000？ Pass。 八大行星中由太阳算起第一颗行星是什么？地球。台语的胖是指哪一种食品？又 Pass。 古代中国传统认为怀孕未满几个月不能说出来。三个月。民俗中结婚后两天我就压秒啊，不知道啊。虽然只有在赛前认为快问快答是他最大的罩门，但他依然拿下不错的成绩。在之前的比赛，四分通常是晋级的门槛，但今天能否过关还得看后面选手的分数喽。紧接着上场的 Michelle 是目前最有冠军相的选手，不仅有优异的学历做后盾，在各种题型上也有很好的表现。计时开始，羊膜穿刺术是要抽取胎儿周边的什么液体来做产前诊断？羊水。五加八加七等于多少？20。请拼出女人 woman 的英文单字 WOMEN。 妈妈的妹妹称为阿姨，爸爸的妹妹称为什么？姑姑。香料大茴香俗称为什么？跳过。喜羊羊与灰太狼出自哪一国的卡通动画？大陆。雄性负责制造精子，雌性负责制造什么？卵子。名画最后的晚餐里耶稣与几位门徒一起吃饭？ Pass。 象棋里面黑色的卒。Michelle 展现出过人的实力，再次将快问快答的分数推向今天的新高。拥有相当全面知识的他，本周表现至今依然亮眼。Michelle 能否在今天一举夺冠呢？下一位要上场的菲菲是今天比赛最年轻的妈咪，现在依然有在接外拍哦。现在呢就要去进行书画了，等一下呢就是要进行我的工作，那至于是什么呢，就等一下就知道喽。虽然已经是一个孩子的妈，但靓丽的外形还是让菲菲的外拍 case 接不完呢。Hello， 我等一下工作其实就是比基尼外拍啦，那我们待会见喽。来。我现在1到5是全职的妈妈，那假日的话就是老公放假的时候，我就会出来就是做我以前的工作，也就是比如说会上节目啦，或者是展场的 show girl dancer 等等。我觉得有小孩子之后，就是心境上会有很大的不一样啦。像以前就是一收工，那我们可能还会跟姐妹淘就是出去喝个下午茶啊，逛街啊，但是现在呢就不一样了，现在一收工就会想要赶快回家，你会想说哎呀，不知道今天跟爸爸处得好不好啊，有没有欺负外婆啊，欺负谁啊，然后想要赶快冲回家这样子啊。就是我现在生活是最重要的，就是为了他在做努力。这次参加金头脑呢，我觉得我有个优势，就是因为我还蛮常面对镜头的，就比较不会这么的慌张，希望我那天可以有好的表现，加油。计时开始。结婚进行曲的作者是谁？跳过。一瓶可乐30元买一打要多少钱？跳过。终身为父上一句是什么？一日为师。善本性出之人请倒着念。人之跳过。神话中在后羿射日之前天上原本有几个太阳？有10个太阳。而舜之年指的是几岁？跳过。台中市、新北市、台南市共有几个直辖市？跳过。帽子歌后指的是哪位艺人？凤飞飞。请拼出季节 season 英文单字。跳过。台湾美食腿裤是指哪个动物的肉？猪肉。菲菲靠着迅速跳过不擅长的题目，以争取到更多的答题机会，最终让她得到了目前晋级门槛。若后面两位选手无法拿超过4分，菲菲就能晋级下一回合喽。紧接着上场的陈诗维在生活知识方面的表现相当突出，这对于本周的题型走向是一大利多。计时开始。能知天下事上句是什么？教材不出门。鸡蛋买3送1，买900颗送几颗？跳过。
妈妈的妈是什么部首？女部。请拼出洋装 dress 英文单字。dress。章鱼烧原本是哪个国家的美食？日本。康乃馨是象征什么节日的花？母亲节。歇后语泼出去的水是指什么？嫁出去的女儿。适当喝豆浆对女性是好的，因为豆浆含有什么雌激素？雌激素跳过。内分泌失调引起的圆秃俗称为什么？更年期。在台湾每年的陈诗维的表现依旧相当稳健，生活常识类的题型也依然是他的强项，拿到并列最高的六分，更显示出他具有夺冠的实力。这位新窜出的黑马，大家可要当心喽。分数形成拉锯，实力优异的选手意外落马。最后一位上场的小田，相信已经完全适应比赛的节奏，而他的分数也将决定前几位选手的去留。计时开始。电话按钮，一的下面是四，右边是二，二的下面是什么？五。旗津位在哪个城市？高雄。红豆生南国，春来发几枝？其诗名叫什么？跳过。唯一打入甲子园决赛的台湾棒球队是哪一支球队？加农。儿歌母亲您真伟大的歌词，母亲像什么一样照亮我？包包。包包原价8000元，打七折要多少钱？5600。请拼出街道 street 的英文单字。street。台湾会在什么节日进行扫墓祭祖？清明节。童话三只小猪中猪大哥的房子是砖头盖的。小田在今天完全将实力爆发出来，快问快答的时间压力对他完全不造成困扰，并再次将分数推向今天的最高纪录。虽然最后一题没猜对，但也能看出他的头脑的确很冷静。第一回合的比赛告一段落，在后段放肆选手的强势表现之下，以往能晋级的四分门槛竟都必须遭到淘汰，距离十万元只差一步。这些妈妈们的确都是杀红眼了。我觉得这几集这几天的节目让我学到，就是一开始我们都觉得是不可能，可是其实你一集一集累积下来，你会觉得那好像有一点可能。那我觉得设定目标也是这样，当你看到一个目标的时候，你可能觉得如果我没有去做，你永远都不会得到那个目标。可是因为在这节目当中，我们每一集都很认真思考参与过程以后，其实你就觉得那不可能已经变成可能。那是我觉得在这几天的战况激烈里面学到最宝贵的一件事。你看现在妈妈好多好会讲话哦。他会提早离开，我是想都没想到。因为我本来刚刚私下讲，对这个蛮有机会，心仪也是有我们列入考量的一位。但是快问快答就是常常这关过了才是最重要的。原本老婆说要来金头脑的时候啊，他就跟我说来这边可能很快就回家啦，所以不用太紧张了。可是他现在已经加入前八强了。其实他本来就是我心目中的第一名，他是我永远的女神。对，本来就是第一了，所以我觉得他很厉害。谢谢四位，欢送一下，谢谢，谢谢，谢谢。稍微有一点失落，可是我觉得会提醒我们要就是念更多的书，以应付这些就是不太懂的知识。因为刚刚其实也很紧张，但我真的忘了王祖贤的名字，我对不起你，王祖贤姐姐。恭喜四位妈咪通过快问快答的考验。第二回合选手必须依序将四种题型作答完毕，积分最高的两人便能进入最后冠军决战。而今天我们也请来了四位各领域的专家来做把关，他们不仅会以难题来严格考验参赛者，更会为观众带来许多有趣的知识哦。首先，介绍营养保健的刘怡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家庭医学黄忠宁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生活科学田燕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幼儿教育张旭凯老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张老师是第一次来，对不对？是的。因为幼儿教育嘛，啊，他刚刚说是什么意思？我就是 baby 的 education 哈、啊嗯，你看我还英文翻给他听。哎，这是不只是 baby 吧？是 infant 嘛？就是啊、我的主要的专业是职能治疗 occupational therapy。哦，是，哎，那这是也是有大人的、啊，大人的部分，对对对，嗯，那我主要在儿童的部分。OK， 好，今天就从刘老师先开始了啊、哦。第一位秀秀儿，请准备。请问，家里有人常常牙龈出血，妈妈可以准备以下哪一组食物来预防？一、蛋黄和牛奶；
二、青草茶和黑木耳；三、芭乐和小番茄；四、空心菜和莴苣。请作答。蛋黄和牛奶。哟，回答这么快啊？你怎么知道？因为我记得里面好像有一个成分可以预防、牙龈出血的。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正确解答是？正确解答是三、芭乐和小番茄。芭乐？对。要打成汁吗？还是？其实用吃的就可以，因为这题主要是考牙龈出血。那牙龈出血要补充的是比较多的维生素 C。哦。对，那这个选项里面，芭乐和小番茄维生素 C 是最高的。了解了哈，秀秀儿，家庭医师黄宗宁了，黄医师，请准备。孕妇接种疫苗可保护妈妈，也保护宝宝，请问？下列何者是怀孕的孕妇应该接种的疫苗？一、麻疹疫苗；二、百日咳疫苗；三、日本脑炎疫苗；四、 B 型肝炎疫苗。请作答。那个麻疹。麻疹对或错？很抱歉，您答错了。正确解答是百日咳疫苗。百日咳疫苗是在最有第三孕程，就是大概27到36周之间打，效果是最好，比出生后打还要更好。那因为在那个时间，你可以身体妈妈身体产生抗体，然后透过胎盘就已经传给宝宝，所以宝宝出生之后就已经拥有了那个金刚不坏之身。所以这是那百日咳 B 型那个那个麻第一个麻疹疫苗是禁忌哦，怀孕的时候不可以打麻疹，德国麻疹破伤风。然后那个日本脑炎。平常不会在那个怀孕的时候打，那 B 型肝炎疫苗也不会，也不急，因为宝宝一出生马上就可以打了，所以不急。好，秀秀还有机会，田园老师请准备，请出题。请问，洗衣机脱水时能将衣服的水脱干，运用了什么科学原理？一、向心力；二、摩擦力；三、惯性；四、温度。请作答。向心力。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正确解答是？哦，正确解答应该是三，惯性。惯性定律，把水甩开了。哎，对，它是比较特殊的一个轨迹啦哈。如果直线运动讲惯性，可能大家很快就了解，因为它是在发生在圆周上面。那也有人会这样子说，叫做离心力。但是这个离心力的这个说法跟惯性呢，在比较深入的讨论的时候，会稍微注意一点。它发生的状况有些条件会有一些约束的，所以老师会避开有离心力这个答案嘛，对不对？哎，对，瓜哥聪明。如果他选惯性跟离心力，你选什么都还有可能。哎，还有一题啊，就越来越没信心了。没关系，最后拿来，张老师请准备，请出。你看以下图片，螃蟹车又称学步车，有助于幼儿对环境的探索及加强双脚力量。但是许多专家却不建议家长使用，请问，许多专家不建议家长让幼儿使用螃蟹车的主要原因为下列何者？一、怕孩子发生意外；二、局限孩子活动范围；三、怕孩子长不高；四、怕孩子会不爱说话。请作答。一。选择一对或错，请作答。一，选择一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这个会有什么意外？其实这个车子的安全最重要。那很多小朋友因为他的重心的问题，或者是前面有个阻碍物，比如说新闻之前就有啊，小朋友就滑到厨房，阿嬷有一个收水桶，然后他挡住身体往前，然后就会倒栽冲下去窒息淹死了。对，有一分啊，秀秀儿啊，米歇尔，刘老师请准备，请出题。请问，妈妈怀孕时大量服用下列哪种营养素的补充品，胎儿畸形的发生率会增加？一、维生素 A； 二、维生素 B2； 三、叶酸；四、维生素 B6。 请作答。 A 维生素 A。
选择一维生素 A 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这边讲到的是说，怕你在怀孕的时候，你摄取到维生素 A 的补充品，比如说你的妈妈会吃什么鱼肝油，或是一天里面吃到鱼肝油综合维生素，那里面都有重复的高剂量的维生素 A。那现在研究发现，就是说这些维生素 A 容易累积，然后造成所谓的如果过多的话，会造成胎儿的中枢神经跟心血管的一个发育异常这样子。所以我们会尽量避开，就是在怀孕过程里面尽量避开所谓的维生素 A 的补充品。黄老师，请准备，请出题。尿布疹是婴儿常见的屁屁毛病，请问下列哪一种尿布疹擦了类固醇药膏后严重率增高？一、刺激型尿布疹；二、念珠菌型尿布疹；三、缺锌型尿布疹；四、过敏型尿布疹。请作答。对或错？很抱歉，你答错了。正确解答是念珠菌引起的尿布疹。要不要解释一下？刚刚讲的这四型呢，只有念珠菌这一型，你如果擦了类固醇药膏之后，会越擦越严重，然后会越红越大片，然后等到你带来医生看的时候，医生就会一头雾水，想怎么会严重成这样？其实你要跟他讲你擦过药，那他就知道 OK， 这个是擦过药之后变严重的结果。那要怎么处理它？念珠菌是一种霉菌，所以我们要擦的药应该是抗霉菌的药膏。对，有时候擦错药越擦越红， 对， 对不对？所以千万不要觉得说尿布疹只是一个小病，自己药房买药膏，如果你发现擦不好而且越擦越重，赶快要带给医生看，表示你擦错了。对，还是一分了。天燕老师请准备，请出题。微波炉是居家普遍使用的家电用品，请问下何者不能放入微波炉使用？一、玻璃杯；二、瓷盘；三、PP 塑胶碗；四、金属便当盒。请作答。四、金属便当盒。对或错？恭喜答对了。好，其他的也可以啊。其他的都可以。这个 PP 塑胶碗值得一提，就是因为现在很重视这个塑胶对于温度的耐的高低的范围。那 PP 可以耐到120度，可是瓷器上面有如果金线条，那不是会炸吗？哦，对，现在做瓷器的已经很在意这件事情了，他已经尽量少用这种。是真的会吗？会。如果它是金属线的话，对不对？因为金属会反射那个微波。对，因为有瓷盘上面，以前为了讲究漂亮，古老的，对。那你要说用全白的话，就没问题。没问题，对。对啊，张老师，请准备，请出题。莫扎特效应是经由美国学者专家所研究最新脑力开发与智能提升的实验，曾被误解为莫扎特音乐有助于儿童智力的提升，但却对早产儿有特殊的效果。请问莫扎特音乐对于早产儿有何种效果？一、促进神经连结；二、帮助语言发展；三、加强肌肉力量；四、增加体重。请作答。三。对或错？很抱歉，错。正确解答是四，增加体重。增加体重？对。为什么？因为莫扎特音乐它的那个特性是它一直重复很平稳的旋律，所以可以让小 baby 呢早产儿稳定下来，然后活动率降低，所以体重就可以慢慢累积。哦哦，所以反而是你希望它是安静下来的，它才可以变重一点。对，所以莫扎特音乐其实可以帮助我们的情绪稳定。有两分。陈思维请准备。刘老师请出题。营养师建议每天都要吃到淀粉类的食物，请问下列食物选项中何者不是五谷根茎类？一、绿豆；二、红豆；三、豌豆仁；四、黄豆。请作答。三。五谷根茎类。豌豆仁。豌豆仁是什么？豌豆就是 绿色那种长长的那个吗？green bean。 那会不会是黄豆？黄豆是比较是蛋白质。我可能会选绿豆吧，绿豆好像他选豌豆。对或错？请注意，可怕的致癌器具
就在你身边。那会不会是黄豆？黄豆是比较是蛋白质。我可能会选绿豆吧，绿豆好像。他选豌豆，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正确解答是？正确解答是黄豆。黄豆。对。因为像红豆啦、绿豆，然后豌豆仁，像是你在去吃牛排的时候，那个生菜沙拉、嗯、旁边有那种一颗一颗的那种绿色的，那个是豌豆仁、嗯。那个全部都是所谓的五谷根茎类，意思就是跟你吃饭是一样的。哦、它的那个糖类的比例是比较高的。是。那黄豆呢？它本身是属于它是蛋白质的比例比较高，所以它是归在于豆鱼肉蛋类这一块。嗯，对，所以如果你是要补充淀粉，你是要补充前三项。那如果你要拉高你的蛋白质，就是要补充的是黄豆。好，接下来黄老师，请准备，请出题。怀孕到生产的过程当中，有很多母体的因素会增加宝宝未来过敏体质的几率。请问，下列何者不会增加宝宝过敏的几率？一，怀孕时吸二手烟。二，怀孕时喝鱼汤。三，怀孕时吃薯条。四，剖腹生产。请作答。二，怀孕喝鱼汤。怀孕喝什么？鱼汤。喝鱼汤不会增加过敏，对或错？恭喜答对。田韵老师，请准备，请出题。在家中，我们会使用许多的家庭电器用品，请问下列哪一项电器用品的辐射量最高？一、电脑萤幕；二、电动刮胡刀；三、吹风机；四、洗衣机。请作答。一、电脑萤幕。对或错？对不起，答错了。啊？所以正确解答是？好，正确解答呢是吹风机。虾米？哇，那你完蛋了。所以我常跟很多人建议啊，说你用吹风机的时候最好不要，尤其女生啊，因为头发长，她应该先用干毛巾尽量擦干再吹啊、嗯、有很多女生是湿的头发来吹，然后而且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你吹风机放的位置是哪里？头啊。头，对、哎、所以这个对我们来讲是一个相当危险。它有辐射，它哪里来的辐射？哦，有，因为它那个马达在运转、啊、原来吹风机这么可怕。哎、嗯、来，张老师请准备，请出题。偏食是妈妈感到困扰的问题，孩子可能因为食物的颜色、味道而选择是否食用。请问，从感觉统合观点，孩子不喜欢吃软质的食物的原因为下位何者？一、味道不好；二、太容易吞咽；三、口腔没有感觉到食物；四、不喜欢蒸煮出来的食物。请作答。三，口腔没有感觉到食物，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啊，两分哦，你需要两分，陈思维也两分，小田看你啦。在快问快答以最高分晋级的小田，能否超越两分，率先脱颖而出呢？请出题。癌症病人在做化疗时会遇到一些饮食上味觉与嗅觉的改变而吃不下，导致营养不良。请问，关于癌症病人在饮食上味觉的变化，下列何者不是解决办法？一、避免腥味；二、可以用糖醋调味；三、使用葱姜蒜等蔬菜；四、选择较苦的蔬菜调味。请作答。三，葱姜蒜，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正确解答是？正确解答是四，选择较苦的蔬菜调味。苦瓜这种。对，其实是他这边讲到的是癌症病人其实在做一些化疗或放疗的过程里面，有可能遇到口腔的味觉会改变，那他们对苦味会特别的敏感，然后对一些肉类里面它吃进来也会有金属味，所以像我们就会避开一些苦味的蔬菜，比如说像苦瓜或是青江菜或是芥菜，我们就把它避开。它会觉得更苦就对了。对，它会觉得更苦，然后导致营养不良。那肉类里面它会感觉会有金属味，所以我们会用糖醋去调味，
让他味觉就觉得酸酸甜甜的，然后因为癌症病人营养如果好的话，他才能够继续再做下一次的那个所谓的治疗，要不然他就不想吃，不想吃营养不良，对，营养不良的话他就没办法再继续做一些放疗或化疗，身体越来越弱，对、嗯、好，黄医师请准备，请出题。有些小朋友会踮脚尖走路，因此被家长斥责，请问下列哪一项是小孩踮脚尖走路的原因？一、想要长高；二、脚后跟骨骼发育比较慢；三、触觉敏感；四、爬行不足。请作答。三。他选择三，对或错？恭喜答对。啊、哦，这是敏感。现在人都穿鞋，然后家里又抛光石英砖，对，所以其实他对，然后出生婴儿又被穿个毛毛袜子，所以其实他们的脚底触觉的刺激是非常少的。那这些孩子呢，他们可能本体感觉加上触觉敏感的一些问题，所以他就喜欢光脚走路，不踮脚走路，并不是真的想要长高。现在有一分，田野老师请准备，请出题。焖烧锅的使用曾经风靡一时，请问以下何者不是焖烧锅设计的特色？一、内部保温；二、隔绝散热；三、持续沸腾；四、节约燃料。请作答。三、持续沸腾。持续沸腾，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啊！来，跟我们解说一下。好，这个焖烧锅呢，其实他在做焖烧动作的时候已经离开那个火源了，只是他的设计呢，就是把刚刚加热过的这个温度尽量保含住，不要让它再继续散掉。那我们一般的锅子没有做外表很好的这个保温啊，那它的这个保温有好几种模式，好几套设计，比如说它中间要隔一层尽可能的真空，或是里面是一个可以金属反射啊，让这个辐射热可以反射回来啊，那外面可以做一些什么材质，不要让内外的温度去平衡掉，是，那它至少就是不能再持续，所以很多东西都煮到差不多放在那边不用火，它就会继续在那边，对，它在里面继续保料理就更好，它就保持100度很久一段时间。嗯，好，张老师请准备，请出题。发展异常的儿童常可以从外表观察出来，例如唐氏症的外表，自闭症的自我刺激动作，请问哪一种特殊儿童的动作是不断的搓手、抓手、吃手？一、过动症；二、天使症候群；三、小胖威力症；四、雷特氏症。请作答。一、哦，题目都还蛮难的，对或错？很抱歉，答错。正确解答是？答案是四，雷特氏症。要不要解说一下？好的，雷特氏症啊，我先说其他的。过动儿就是一直会活动量比较大，不专心。天使症候群 Angelman 症状，他在手的部分他可能会拍手。那么小胖威力症就是不断的找食物吃。雷特氏症这个是属于罕见疾病，它是染色体的异常，比较多发生在小女生的身上。那么目前在台湾呢，依照比例应该有2000多位。可是我们目前只收集到了50多位的孩子，他们的症状呢，就是会发展迟缓，手呢会不断的搓，可能是单手或是双手，就像是不断的洗手一样。四大题库积分赛经过了第一轮的考验，秀秀儿只获得一分，必须在这里先遭到淘汰。老婆，你已经很棒了，我想说你第一天就应该走了。啊，没想到你可以撑到第四名，我已经觉得很厉害了。你可以回去跟你的大儿子讲，你不是懵懵的。欢送一下秀秀儿，谢谢。三位都是2分啊。接下来呢，各自一轮，选择您自己的强项来问啊。啊，营养保健，请出题。请问，家里如果有人吃全素的饮食，应摄取下列哪种食物避免矿物质锌的缺乏？一、深绿色蔬菜；二、精致谷类；三、坚果类；四、根茎类主食。请作答。三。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有一分哦。
思维，请选。家庭医学。选你们自己最强的哦。好，请出题。儿童腹泻的时候，有时候会让家长手忙脚乱，请问，腹泻时下列何者处置对病情没有帮助？一、喝米汤加少许盐巴；二、暂时不吃不喝半天；三、喝市售的电解质水；四、给孩子吃一些青菜。请作答。电解质水。适当的电解质水，对或错？很抱歉，你答错了。正确解答是二，暂时不吃不喝半天。哦，这是错的。错啊，错的，错的。传统上治疗腹泻，常会为了让肠胃休息而进食。然而，最新研究指出，持久进食或只摄取营养不足的饮食，只会让绒毛修复更缓慢，导致慢性腹泻及营养不良。我要选田园老师。请准备，请出题。抹布使用一段时间之后会越来越油腻，这时可以将抹布放入水中，加入某项物品，然后加热，就可以去除这个油腻。请问，抹布油腻的时候加入水中下列何物，然后加热可以去除油腻？一、牛奶；二、醋；三、小苏打粉；四、米酒。请作答。二、醋。醋好像是厨房的都要用的，对对，好好用。跟小苏打水也蛮接近的。醋对或错？油腻的时候加入水中下列何物，然后加热可以去除油腻？一、牛奶；二、醋；三、小苏打粉；四、米酒。请作答。二、醋。醋好像是厨房的都要用的，对对，好好用。跟小苏打水也蛮接近的。醋对或错？对不起，您答错了。正确解答，三小苏打粉。小苏打水，对，这两个都常常用的清洁东西，对。哎，为什么放醋不行？哦，这个醋跟油腻不太会有什么反应了、小苏打水，哎，因为大家注意到我还要加热哦，因为小苏打粉加了油之后，其实你在制造肥皂，这在化学过程中有一个现象叫做皂化。在第二轮的宙斯赛中，率先进入冠军决赛的就是 Michelle， 而最后的晋级资格会由谁拿下呢？我选生活科学。请出题。专家们建议餐具应避免使用铝制品，请问这个建议是因为铝的哪一项科学性质？一、熔点；二、导热；三、比重；四、活性。请作答。熔点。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正确解答是，正确解答是活性。活性是第四项，活性不建议使用。哎，对，因为我们一般在家里加热，你的这个温度应该不至于把铝融掉了，不可能用个铝锅煮汤，最后锅子不见了。对，不可能，汤还没滚，铝就不见了。对，那铝的问题真的就是它的活性。可是以前我们小时候都是用阿鲁米的。我们用阿鲁米的餐具，其实以前有一个原因啊，是因为它导热很快。哦。小田，机会来了。家庭医学。黄老师，请出题。二手烟会对孩子造成各种不良的影响，请问二手烟会增加儿童下列哪一种疾病的感染率呢？一、肠病毒；二、脑膜炎；三、尿道发炎；四、蜂窝性组织炎。请作答。二。对或错？恭喜答对。哦，你怎么知道？小田，你知识还蛮丰富的。有，就是在坐月子的时候，因为太无聊，然后就会看一些书。陈思维来参赛感言。就是非常高兴有这个经验，然后能够到节目来。对，那其实一开始是秉持着志在参加不在得奖，结果没想到我可以进到最后决赛，就是现在有一点小失落。我本来想说有机会可以拿到10万块。对，那也证明说，哎，我有能力进到最后一关。你们这些小看我的人，各记者。对，那谢谢老公陪我来参加，今天照顾女儿一天很累了。先生辛苦了哦。跟太太讲什么？
因为他对自己本身就是不是很有信心，然后一直不是就是很没有自信。那但是因为他会报名参加金头脑，我也很讶异。然后我相信经过这一次难得的经验，他的信心会更加的强大。那老婆辛苦了，那今天你做得很好，然后你也晋级到前三名，那辛苦，未来再继续加油。谢谢你也辛苦了，谢谢陈思维，欢送一下 Michelle 小田进入最后的决赛。本周最强年轻妈咪的智力决战将由 Michelle 对上小田，保持了五天高档演出的两人，谁是最后的冠军呢？ Michelle， 刚刚你是先晋级的，所以你有两次选题目的经验，来抢答题，好，来请选营养保健。刘老师请准备。请出题。近年来，国人纷纷追求拥有健康的身体，而选择食用低胆固醇或者不含胆固醇的食物。请问，下列哪种食物不含胆固醇？一、猪油；二、奶油；三、花生油；四、牛奶。请作答。小田。四。牛奶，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三、花生油。花生油，对或错？恭喜你答对了。花生油没有胆固醇。对，植物油的话，只要是植物的东西都没有胆固醇。那牛奶它也是动物性的，所以都会有胆固醇。所以喝牛奶也会胆固醇？也会有，过多还是胆固醇？泡的那种呢？一样，它只要是动物性的牛挤出来的，都是会有胆固醇。嗯，哎，花生油了啊、哦，小田，1-0落后了啊、哦，请选。家庭医学。黄医师请准备。请出题。请看以下图片。眼睛是灵魂之窗，因此家长常常会注意婴幼儿的眼睛是否正常。请问，一岁以下宝宝的眼睛如图所示，为下列何种状况？一、斜视；二、斗鸡眼；三、脱窗。小田。二、斗鸡眼。对或错？很抱歉，答错了。听完。四、正常，请作答。四、正常。这是正常的。我发现小孩子生下来都是这样。这样吗？都是。为什么？他不晓得都会这样。还是不知道要。以前我注意，我两个小孩生下来都怎么都这样。都很担心，哎，隔一阵子他就好了，但这样是正常。如果这样，就有点问题，对不对？老师，没错啊，小孩都是这样，正常，对或错？恭喜答对啊！十万块耶！蜜雪，来来来，小田呢？好可惜哦，小田，你都想那么快，我以为你都知道。你小孩生下来没有这样子吗？没有。有很多小孩都是这样，拍照啊，各方面都是这样。一看呢，因为他的能距离是短的嘛，他能看到的距离是很短的嘛。最大的影响是因为他的鼻梁比较宽、所以看起来眼球就会比较紧。对，到几岁才会慢慢？就等他脸越来越大，那个鼻梁中间的比例就不会那么宽了。可是我们这个题目会不会造成真的有斗鸡眼？我们一直说是正常。对，所以其实刚刚那个图如果在的话，我可以做个解释。对，就是我们那个眼睛的瞳孔中间有光。哦、oh. ，所以那就是平常，比如说我们家里帮宝宝照相，那用闪光灯照一下，你就看一下那个照片里面那个光是不是落在宝宝瞳孔对称的位置，或落在正中央。如果落在正中央就 OK， 这两个都正中央嘛。对啊，如果说那个，所以重点在那个光啊，不是在。有时候光会落在哪里？落在哎，如果一眼落在正中央，一眼落在边边，那就是斜视，就会变这样。对，就会变这样。光哥那个是颜面神经有点失调。对。所以要注意啦，这个小孩子不是说啊这样子，医师说正常，结果到8岁10岁还这样正常，那不是正常。不是，其实小 baby 的时候，光用那个光一照就可以看到。了解，你看看我们节目还是要知识嘛，对不对？小田来参赛感言。哦，真的很可惜，因为刚刚太紧张了，然后就想说要先拿到抢分的机会，结果没想到一时失误这样，然后好不容易走到最后了，真的还蛮不甘心的，不过没有关系，我还来这边还是学到非常多的机会，也证明我自己
还蛮强的。小田啊，谢谢你来参加我们节目、啊。谢谢瓜哥，谢谢娟，谢谢。欢送一下小田。来，机票请拿进来。你家里人有来吗？因为小孩很少，哦，就你一个人，妈妈出来赚钱啊？对，啊，赚奶粉钱啊，尿布钱啊，请讲得奖感言。其实我很惊讶，因为我在第一轮比赛的时候我是败部起来的，所以一路过关斩将，其实很紧张，因为很多题目都不知道该怎么答，但是也很幸运的，刚好有一些是。在我专业领域范围里面的，所以跟各位妈妈就承让了，这样，谢谢。知识是无穷大的哦，没有什么说你比较笨或比较聪明，只是你涉猎多与寡而已。一个妈妈很辛苦，为母则强，身为妈妈很辛苦，谢谢你来参加了哈、哦，谢谢，谢谢我们的刘老师、黄老师、田英老师、张老师，谢谢，辛苦了，金童脑，下周见，拜拜。拜拜。台北医学大学毕业的 Michelle 在初次上场就备受大家期待，最后果然靠着丰富的知识夺得本周的冠军。